你希望我是谁？香柳神识感知的范围还有限，便在山的高处等他。到夜间，才见他带了渔民归来，安置在岛西。小妖见山上高处灯光点点，应是香柳在灯下等他，快步跑来。香柳见他平安，一颗心也就放下来。两人慢慢往东走，往寻墓的方向走。小妖欢快地说着自己如何救人，又一桩桩一件件安排。我想着在邻近的海岛上设个船坞，以后救了人，将他们安置到那里。我虽不怕有精怪来袭，但君子不立危墙，咱们还是小心一些。又从掌心中拧出一颗内丹，我今天还杀了趁风暴闹事的海怪，取了他的内丹，也不知你吃不吃的。你看我厉不厉害？香柳这一整日都在等他回来，此时已身形飘渺，尽力稳住。我知道哪里有夜明珠，改日把夜明珠放在山的高处，有经验的渔民自然能顺着光找到安身之所。你就不必如此辛苦。这内丹加上几颗彩贝做成风铃，挂在寻木树枝上，风吹来叮叮作响，让我知道是你时时记挂着我。香柳一双眼睛含情脉脉看着小妖，小妖难得红了脸，一时不知道如何回答，只催了他赶紧休息，又不免露出小儿女的娇羞，嘴里仍说着，我看你还没有的新的身体，但这9张嘴像是翻新的，是把上辈子的话也要都说尽了才算够本呢。小妖见他笑着引入寻墓，也踢踏着小石回到半山居士。香柳因凝神太过劳累，几日不能来见。小妖用灵力窥见寻墓中，他的身形灵气氤氲，未有衰逝，也就放下心来。长久的相处，过往种种俱不须提，两人就这样静静地坐着，他们有时又有说不完的话。小妖进来念叨，还是常想着种几棵果树，酿一酿酒。香柳忍不住说，这寻墓100年内不像能结出果子的样子呢。小妖大眼睛赖一赖，指一指寻墓里香柳的灵体，对着香柳说，这眼前不就是有一颗果子，我这就摘了去酿酒。香柳知他是把自己当作是寻墓结的一颗果，嘴角有浓浓的笑意，逗他，你要酿酒可快着些。我看那只会唱歌的怪鸟可是对我这颗果子喜欢的很呢，你若晚点，我被那怪鸟吃了，酒是酿不成，你倒是可以酿一酿醋。小妖佯作生气，等他吃了你，我便把他的羽毛拔了，做成个掸子，掸我这大屋里的灰。香柳见他十分可爱，我看行，说不得他十分乐意掸一掸我落在榻上的头发呢。时光就在两人的玩闹中流逝着。在香柳的参与里，小妖选了邻近的有山的海岛，在海岛的山上高处放了夜明珠，在夜里发着光，指引着航向。得救的渔人称其香塔，后来口耳相传，人们也称象塔。此后这岛上就只有这2人。相柳见他每日里有不少事做，便有意想问一问这100年他有神识之前的事。香柳问他当时有何打算，小妖想了想，认真地说，当时也没有什么想法。我向鲛人打听你的事儿，陆陆续续间鲛人送来的消息够有2匹鲛枭那么多。得知你未曾欺凌过灵力低微的精怪们，还有你在海上救人又消掉他们的记忆，别人那般误会你，我就想着要改变他们的想法，让他们知道，让你成为以后传说中海妖榜上第一良善的妖。看香柳没有不开心，就继续说，我还去学了学说书，长久在海岛上不说话，虽然我已经不害怕孤单，但想能说一说别人的神奇经历。这海岛光秃秃的，我想着种几棵树，去学了几年试花，但一直未有花木成活，后来没了执念。私心认为它就算是荒岛，也是这海上最美的荒岛。神的寿命长，我又想着也种些草药，再过一段时间，就做这海岛上医术超然的隐者。如此几百年，寂灭后就能做传说中的神女。后来等寻墓长成了，我就想着要建一间大屋，为此还学了几年本事呢。骄傲地继续说，你可就等着看我这大屋建成吧。小妖不说话，静静看了香柳一会儿，轻轻说，你出现了，
我只想着自己能千年万岁。香柳眼角有诗意，小妖感觉额头仿似有雪冰冰凉凉，又听他无赖地说，我看你还是想把我酿了酒，把我吃了，你就能千年万岁了。千年万岁，山间之清风与海上之明月，吾与子之所共识。那怪鸟又来唱歌，清风明月好时光，新诗把酒祝苍华。还没唱完，香柳便拈了灵咒，赶了怪鸟走。百年间，小妖的大屋建成，因他觉得香柳总喜欢在寻木枝上坐着，也在树枝高处给他搭了树屋，笑着告诉他，便是他修成形，依旧可以长久住在树上。等到香柳能在近海游一游时，小妖引了鱼虾蟹贝在海水中翩跹。香柳灵力越来越强，这一年7月7，小妖讲起她做织女时，大荒中女子在这一日结彩楼穿针乞巧，二人便想着去鲛人族中看一看鲛人族里善织鲛绡的织女是否也过大荒的节日。这日，香柳还在深海猎的略带了些海棠色的大海贝送给他。好久也没见怪鸟的影子，香柳一日偶然问起，小妖告诉他，那怪鸟化成了个女娇娥，到山海城读书去了。走之前，小妖还许他装了一袋紫金，飞走时都颇有些费力。他们看山的日落海的日出，没有月亮的夜晚也喝点小酒观星，晚上的星星更迷人。在一个还有些凉的初春，月色朦胧的夜晚，小妖在亭子里别冬。小妖争冲间，相柳诗施然走来，坐在亭子里为小妖烤肉。如此算来也有100年。小妖笑着打趣，倒了酒给他，可见是今日的香味才引你在诉真身呢。早知如此，我便天天烤了肉来吃。你从前说肋骨以上靠近脖颈略带着皮脂的肉最好吃，今日我便来尝一尝。小妖见香柳严谨秀相，好志成路，不禁说道，都将万事付与千钟，任酒花白，眼花乱，烛花红。是夜，虽是初春，仍下了些小雪，落在小妖窗外的寻木枝头如点点梨花。小妖在略带着些海棠色的海贝里梦到满院东风，海棠铺绣，梨花飘雪，向柳长身而立。待到3、500年上寻木，才结了颗果子。小妖对着站在枝上的香柳喊，摘下来，我要整颗吃掉，试一试是不是吃了这上古神树的果子能长生。等到小妖2顿吃完，香柳歪着头笑着询问他感觉如何，除了有些酸，未有轻盈若飞升之感，倒是可以酿酒。两人约定，等到下一次结果便摘了酿酒喝。他们引了灵力去大荒行走，也拜祭故人，不过都只是3、2个月短居。他们更喜欢回到二人一点点搭建的家里。在树下听书，也听到过以身许国在南许清冷面将军的故事。小妖略有些仰慕地说给香柳，如今我觉得将军忠义殉国，如他不是将军，他也可能为信仰死，为知己者死，以身殉道，为爱殉情。因他生而热烈，虽面似冰霜，但表里俱澄澈。香柳握住他的手，拉着他去看盛世的烟花。如此不知多少年，小妖临近寂灭，他与香柳依旧还是年轻的模样。修短随化，终期于尽。这天，小妖躺在寻木下的躺椅上，看着日头一点点落下去。相柳嘴角带着温柔，笑着轻轻说，地上梧桐香代老，天上尖尖不独飞，水中鸳鸯会双死，大雁终真至死随。小妖，你等等我。只见像柳幻化成通体雪白的9头海妖如风而起，祭出凌厉壮象，周不周山。海岛渐渐下沉，香柳一息仅存慢慢落在小妖身边，抱着他一同躺在躺椅上。小妖牵着香柳的手，看着月亮渐渐升起。海水漫过海岛，漫过寻木，漫过周不周山。相柳小妖留在家里，他们的家沉入海底。